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师庄佳颖。在台湾啊，平均36分钟啊，就有1名女性获得乳癌耶。那我有一些乳腺癌的病人啊，真的很焦虑。刚来找我的时候，就算他已经做了化疗了，肿瘤指数已经正常了，肿瘤也切掉了，可他是一直很担心、很焦虑，想说，这个乳癌的复发率好像很高，那我该怎么办？我会不会又复发？真的焦虑到每天都睡不着觉。那我们今天就好好来谈一下这个女性癌症发生率第1名的这个乳癌。在这个《女科经纶》这本书里面啊，其实就有说到，这个乳炎之病大多生于郁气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像我开头讲的，很多女生她平常就是很容易这个想东想西啊，很忧郁啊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啊，都把它往最烂的方向去想。那其实很多乳癌的病人啊，大部分都跟情绪有关系。乳炎其实不一定讲的是恶性的肿瘤，有时候可能讲是乳房的肿块，可能是乳房纤维囊肿啊，或是一些其他的囊肿，这些其实都跟干预体质有关系。所以你看，我们整个治疗乳腺的疾病，不管是不是乳腺癌，或是生产之后乳腺不通，或者是这个恶性肿瘤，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病因病机，我们都会贯穿全程，就是干预。那其实也不是只有干预哦，因为中医在治疗乳腺啊，其实有非常多元的这个方法。它在乳房，它在外面，所以其实很容易就被发现。那所以中医对它的治疗呢，也会比较多元一点，有些外用的药啊，还是内服的药啊，因为它很容易被发现嘛，所以我们研究发展就比较多一点。那所以你看，虽然它是女性最好发，然后致死率也最高的一种癌种。可是其实不管中医跟西医相关的用药跟研究也都很丰富，所以可以不要那么的紧张。那我们中医是怎么样去看待乳癌的呢？其实我们看乳房属于胃经的部分，那乳头属于肝经的部分，所以乳腺癌呢，我们就会肝经跟胃经一起去治疗它。你看这个肝经啊，这个最循行经过乳头，然后呢，如果你这个又是干预的话，就是想东想西啊，很紧张啊，就算事情都往好的方向发展，你还是想说不可能吧？会不会有坏事情发生？如果你是这种干预体质的话，哇，那你看肝经、胃经，你肝经先塞车了，已经塞一半了，所以情绪这件事情对乳腺癌治疗是非常的重要的。乳腺癌的病人啊，我在门诊一定会花时间跟他卫教，帮他做情绪的疏导。怎么样去疏导他呢？其实就是疏肝解郁，或是呢清心。他只要觉得不会那么焦虑了，整个癌症治疗效果就会变得很好哦。像我在诊间这个开场这个病人，我就会先很认真的跟他说。你知道吗？你得到这个病啊，干预占了一个很重要的因素。从现在开始呢，你要学习调息、放松、静坐，你的疾病才会比较容易控制啊。那很多病人就会说，庄医师，我没办法啦，我只要一静下来，我就会想到说我得乳癌了怎么办？我没办法放松。那我的家人看到我这样子啊，就陪我一起哭。我说想办法。让自己可以笑出来，你就看谁可以让你笑。你如果看一些喜剧节目啊，你爱看的啊，你就整天看那个就好了啊。你如果看到什么8点档让你生气的，然后看到新闻台让你很紧张、很焦虑的，从现在开始通通不准给我看啊。你如果看你姐姐会陪你一起哭的，请你先不要去看你姐姐，你就去找那些会逗你笑的、让你开心的，先让自己有办法获得这个开心的能量，培养这个开心的这个习惯。YouTube 上面啊，有很多教人家怎么放松的、冥想的，还有一些这个语言引导的，跟着这个影片的引导来学习自己放松，怎么冥想。其实这些都是一些思考习惯而已。有时候呢，你遇到这个事情，停一下，想一下，说，我要往哪边走？我要往好的方向去想呢，还是我要往紧张的方向去想？你多练习几次，那1天、2天、3天，慢慢的，你这个思考习惯也可以改变哦，是真的可以改变的。如果有按照这样子做的这个病人啊，其实治疗效果后面都会变得很好哎。有些病人啊，刚开始得到乳癌，第1次、第2次来看我，很紧张，紧张到不得了。看到第5次、第10次之后，开始照着这样做，他都会开始自嘲自己耶。看到那个肿瘤指数很正常，然后就说，可是会不会？我就看着他，然后他就自己笑出来，就说，哎呀，你看医师，你看我又紧张起来了，真是的。
当他可以开始这样子笑出来的时候啊，嘲笑自己过去真的好紧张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说，哦，这个治疗要看到曙光了，因为他这个很明显的这个迈向贤相啊，或是这个干预的体质啊，很明显的就已经在消失了。所以这个情绪真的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那这个不是只有病人在努力啦，但是中医师也要努力啊。我会用一些这个解肝郁、调肝的药，比如说像是比较属虚的，我们用一下一贯煎啊、枸杞子啊、逍遥散啊。可以的话，可以用一些行气药的话，我们给他一些这个柴胡疏肝汤啊等等的。那如果他这个情绪可以缓和，不要那么焦虑，接下来治疗呢都会比较顺畅一点。其实西医治疗乳腺癌啊，大方向来看，大概就是手术、化疗、荷尔蒙治疗，但有些其他的像什么电疗啊、免疫疗法也都会搭配进来。那这些都有它的副作用啦。那中医缓解副作用其实非常的擅长，像是手术，很多人就说，哎呀，手术割掉了，你中医能做什么？割掉淋巴结的那只手啊，就很容易这个肿肿的。然后甚至有些人就是这个乳癌淋巴结扩充之后，他就老是觉得这个局部这个部位觉得胀胀的、紧紧的。这个天气一旦变化，他觉得整个手啊好像不是自己的，很重这样子。那当然是可以配合一些按摩的手法啦。可是中医其实有更积极的疗法，把它分成上焦、中焦、下焦。那你看你手部的淋巴结啊，当然是属于上半身的嘛，所以我们就画上焦的痰。像我很常用这个茯苓啊、苍术啊、香附啊、止咳这些化痰理气的药物，把这个局部淋巴结的循环把它打通。那吃了中药之后，他可以觉得轻松起来了，这个两边的手的大小变一样了，就比较不会有那种不舒服的反应。所以其实术后配合中医调整呢，其实也是可以缓解很多不舒服的状况。那还有化疗呢？你看像我有个病人啊，乳癌第2期，那手术之后呢，继续化疗。那化疗先打了小红莓，打完之后这个嘴巴破了稀里哗啦，口腔溃疡啊，然后肠胃道也不舒服啊，然后身上又长了一些皮疹啊，嘴角也破啦，然后就是变得很忧郁，然后接下来还要再继续打其他的化学治疗，他觉得说他怕自己受不了，所以赶快来找中医治疗。这时候呢，我针对他这个小红莓的副作用，给他一些养心阴的药物跟祛湿热的药物，我给他生灵白术散、栀子丹豆豉汤，让他这个整个这个身上的火气可以退掉，嘴巴破呢也缓解，消化道功能也缓解起来。他其实吃了几次这个药物之后呢，这个小红莓的副作用就已经没有了。那我就问他说：“你接下来打什么化疗？”那他就说：“我接下来打紫杉醇啊。那紫杉醇我听说会掉血球啊，我人会很累啊。”我说：“没关系，紫杉醇副作用大部分属于是寒湿型的，关节会痛，人会累，会掉血球。那你现在小红莓的副作用呢？这个滋阴的药已经给你了，身体已经正常了。我再给你一些化寒湿温阳的药物，像什么苍术啊、白芷啊这些药物。然后你关节会痛的话，给你一点点川乌。那你血球会掉的话，给你一点养血的这个鸡血藤啊和首乌等等，帮助你造血功能。那这个病人呢，接下来化学治疗的过程其实非常的顺利，几乎没有什么不舒服。所以这就是你看你有配合中医做这个中西合并治疗，你化疗会舒服，这个整个治疗效果很好。像这个病人他已经回去上班了，接下来追踪其实也都很正常。那大家不要害怕这个治疗的副作用，其实中医真的是很擅长可以去处理它的。那有些病人呢，他打完紫杉醇之后，这个关节变很肿，然后呢，他就尝试想说那么肿那么痛，那一般不是说脚踝扭伤用冰敷嘛？那我就冰敷看看。其实冰敷之后，他就觉得其实好像不太会痛，但是会变得更麻，也是很不舒服。其实紫杉醇这个导致的这个肿痛啊，是寒湿造成的。那你用冰敷，其实效果其实没那么好啦。那我们中药就活血通络就好啦，鸡血藤啊，或是苍术、白芷这些可以舒筋活络的这些药物，去寒湿的这些药物，去缓解这个紫杉醇导致的这个麻或是关节痛的这个状况，那这样效果其实就已经很好了。荷尔蒙疗法会变胖，中医有解方吗？乳癌治疗全部整套完成之后呢，后续剩下追踪啊，或是后续剩下继续维持的时候，就会用荷尔蒙疗法。
那很多人吃这个荷尔蒙治疗这个药物啊，就会进入这个停经更年期的这个状态，那这就会导致这个潮热盗汗啊，然后睡不着啊，然后甚至心情受到影响啊，忧郁啊，烦躁啊，然后血压也高起来了，血糖也不稳定了，得到高血压，得到糖尿病，开始吃降血压、降血糖的药，觉得说我全身都不对劲了，其实是身体的代谢乱掉了。那我们只要让你的身体恢复正常的代谢状况，气血正常，那身体就不会一直觉得你好像在打仗，缺乏什么一样。然后你再配合饮食，再配合这个好好的运动，其实这个体重的状态啊，也是可以去控制的哦。那很多人就会说，这个乳癌是干预造成的，可是我职场压力真的很大，我要怎么办去疏解这个干预？当然有啊，我们就来敲肝经跟胆经，因为最常就是肝经郁滞嘛，所以我们就沿着肝经敲，大腿内侧啊，这样敲。那你内侧敲了，外侧的胆经啊，也可以给它敲。然后呢，往上敲上去，这个沿着血热的地方啊，肝胆经循行的地方，我们也来给它敲，就这样子敲个10几分钟啊，看电视广告空档啊，就是给它敲完了会觉得心情好一点。那这样子也可以达到这个肝经的保养。讲到这里，大家一定对这个乳癌的治疗啊有一些比较初步的去了解。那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说，这个乳癌的治疗其实现在已经方法非常的多元了。那你只要呢好好去配合治疗，其实很多的副作用啊，或是很多预防的手段都可以帮忙大家哦。大家学汉医，我们下次再见。